陕西的妹子烤煎饼，做煎饼给我们吃。你看，牛肉头头头，青椒炒鸡蛋，四季豆炒榨菜，鳟鱼哈酒，哈酒，熏鱼，土豆丝，还有个土豆丝，你们哦忘了。青椒土豆丝，怪味花生米，怪味红烧带鱼，红烧带鱼山珍海味啊，羊肉山珍海味汤，加点粉丝，凉拌黄瓜，自洗烤麸，中午吃的剩饺子，剩梅干菜肉，好了，只有这么多，主要是之前的在这里呀、啊，那这是才值钱的东西，赚钱拍，赚钱拍干嘛？喝酒。豆子哈，怪味花生米，本地的有机花菜，有机花菜，本地的有机黄瓜，梅干菜烧肉，黑毛猪，黑毛猪，哈酒，不是白毛，梅干菜烧黑毛猪。